爹，咱们是不是走岔路了？不可能！老乡明明说的，直走，左转，再左转，接着左转，最后右转。可咱们都已经左转6次了，那肯定是你记混了。谁？大胆！就是这俩人，刚才在这儿骂冯县令是狗官的，就是他们！爹，大伙上！住手！今天咱非要见见你们这个县令不可！爹，别说了，咱要见你们县令！洪武大帝朱元璋微服私访凤阳的第1日，就被当地百姓套了背篓。凤阳县的百姓谢衣不全，食不果腹，官府粮仓空空。一场暴雨过后，整个凤阳更是饥寒交迫。凤阳百姓都苦成这样了，咱这个当皇帝的心里怎么能不疼？既然放心不下，那就亲自走一趟看看。要是百姓真的过得苦，以后就多给些关照；要是那县令真的鱼肉百姓，咱亲手办了他！爹，前面就是凤阳地界了。站住！过路费都不交，就想进城？可是县令逼得你们无路可走，只能在这儿拦路收钱。告诉展，咱替你们教训那狗县令！你什么身份，也敢辱骂冯县令？除了我们凤阳本地人，谁也没资格骂冯县令是狗官。百姓竟如此护他，莫非是被冯禄威胁了？这过路费怎么算？车5两，马3两，4舍5入，收你100两。这也能4舍5入？彪儿，给钱。哇，冯禄，咱记住你了。靠右走，别占道，小心被交警大队罚款。凤阳官道年久失修，泥泞难行，凤阳粮仓空空，百姓食不果腹，百姓褐衣不完，苦不堪言。他娘的，全都是骗人的鬼话！那边为何不用排队 ？VIP 通道。什么通道？县令大人吩咐过，交得多的待遇好，这就是 VIP 通道。进城费每人2两，马3两，车5两。进个城还要收钱？想见县令得另加钱。多少？500两，这是敲门砖。真是好得很！冯禄这贪官，外地来的吧？敢骂冯县令，真是活腻了。这人真有种。爹，要不咱们少说2句吧？咱偏要见见这狗官。卖炸串喽，煎饼果子嘞，麻辣烫嘞，比茶馆的好茶还勾人。如何收费啊？真香。3碗750文，别人1碗68文，咱凭啥这么贵？他吃的是普通款，你们这是250的豪华套餐。你，崇爸，入乡随俗。你跟咱说实话，冯禄到底是不是贪官？
那还用说？那这么个狗官，你们为啥还护着他？要说贪钱，咱冯大人那是这个。你可以说他是大贪官，但不能骂他是狗官。冯大人贪得好啊，他要是不贪，咱哪有现在的好日子过？以前吃不饱穿不暖，现在1个月能吃半个月肉。天底下哪个官不贪？还不如全让冯大人一个人贪呢。咱更要见见了。老乡，县衙怎么走？前面直走，左转。左转，再左转，然后右转。群众里还是好人多啊。我先找家客栈住下，你们找到县衙了再来叫我。表儿，走。是，爹。爹，咱是不是走错了？不可能，老乡明明说的，直走，左转，再左转，接着左转，然后右转。可咱已经左转6回了。那就是你记错了。谁大胆？就是他们2个敢说冯县令坏话。老兄弟们，别手下留情！完了，完了！爹，咱们真要动手啊！咱一定要见冯路，咱倒要看看，让全县百姓护成这样的贪官，到底是个什么妖怪？唉，又是哪个不长眼的在外头骂本官？大人，是2个外地来的老头，看着兜里还挺有货的。外地来的，那正好，得加钱啊！这日子才叫当官嘛！大人成了，咱们成了！试验过了没有？试过了，稳得很。走，现在就去研究所。大人原来还能这么活蹦乱跳。老六，还愣着干嘛？赶紧驾车！没看见我要出门吗？来了来了，大人！走了走了，驾车！驾！你兜里鼓囊囊的，装了啥？10个，出个门还揣这么多吃的，再这么吃下去，你老大我都得被你吃破产。行了行了，爱吃就吃吧。还是老大疼我，差点忘了，咱们现在早不是以前的穷样了。走，去研究所。能把大人从躺椅上直接蹦起来，这研究所肯定又捣鼓出什么好宝贝了。爹，这马车比您宫里的御驾还气派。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宫里上上下下都还厉行节俭，居然有人这么挥霍民脂民膏。这马车是谁的？还能是谁的？咱们冯县令大人的。这车整个凤阳没人不认识。表儿，咱们倒要看看这贪官冯路坐着这么好的车，到底要去哪儿享乐。跟上，别打草惊蛇。要不叫老六去打发了？不用管。要不要让老六去处理？每天崇拜本官的人那么多，那2个说不定是本官的粉丝。那饭呢？私生饭。大人，粉丝和饭不都是吃的吗？怎么还能用来形容人？哪来那么多问题？卑职懂了，崇拜大人的饭吃不得。爹，他会不会已经发现咱们了？真发现了，早派人来给咱们套麻袋了。那他来荒郊野岭干什么？哼，还能干什么？贪官就那点德行，不是建私宅别院，就是藏金银宝库。好啊，爹，你又琢磨出什么了？这贪官倒真会享受，
居然好着民脂民膏，在郊外修了这么大一座别院。爹，这地方看着不像别院，倒像是干别的用的。除了享受，他还能干啥？等咱把他的罪证都攥在手里，就把他吊在城头上，让他好好反省赎罪。爹消消气。二组长，大人，把那门意大利炮给我拉来。是。拉炮！大人的心血成了！大人的心血成了！爹，那是火器。他一个小小县令，居然敢私造火器！大人，这是能直接上战场用的第一代成品。说重点。爆炸落点，方圆20米内寸草不生。距离越远准头越差，但威力足够覆盖一整片敌阵。来一发试试。先打多远？500米。爹，我心里有点发慌，总觉得不对劲。咋了？你一个堂堂太子，怎么也学刘伯温那老东西神神叨叨的？对了，刘伯温不是跟咱们一块儿来的吗？进了城怎么就没影了？爹，现在不是想刘伯温的时候。爹，我先去那边方便方便。行，那咱也去方便一下。爹，您在边上，我这咋不方便？你从小光屁股都是咱看着长大的。儿臣现在是太子，有本事你篡位，咱没有二话。拉个屎而已，犯得着用火器轰我们吗？冯路这狗东西，真是胆大包天！爹，你小点声。小声个屁！他这是要造反啊！居然敢偷偷研制这种大杀器！爹，这事可不能大意，贪污也好，铺张浪费也罢，看在凤阳百姓日子过得不错的份上，尚可查明再定罪。可私造火器，还搞出这么大威力，咱们傅家今天搞不好真要栽在这儿了。不错，爆炸范围差不多30米，比上次有长进。每人赏20两银子，带薪休假3天，年假再多加2天。谢谢大人！大人真是菩萨心肠啊！大人真是个好人啊！都给我闭嘴！谁是活菩萨？谁是好人？我给你们发钱放假期，你们居然敢骂我！啊！这月工资全扣1半。在咱们大人这儿说他是好人，比骂他祖宗还难听，真不同情，一点都不同情。接着刺，1000米、3000米、5000米，全都试一遍。是。等等，先派人在学校检查实验范围。爹，他还要试1000米、3000米、5000米。咱听见了。要是这东西真能打5000米远，咱们大明现在的火器，怕是连提鞋都不配。朱元璋一路从乱世杀出，自然知道火器有多重要。他比谁都重视火器，绝不可落在心怀不轨人手中。他冯路生活奢靡，他巧立名目收钱经营，咱可以问责。可现在这事已经不是贪官那么简单了。这是军权，是能改天换地、改朝换代的东西。这小子要是把这东西搞成了，那不就是第2个朱重吉吗？爹，他这是要造反呐！敛财造炮，私造军械，咱倒要看看这冯路还要给咱多少惊喜。此事必须查清，若真是私造军械，便不是小罪。你瞅瞅人家尚且知道王侯将相宁有种摸，为了大业敛财修路，笼络百姓捣鼓火器，你就不能给咱争点气吗？
父皇莫不是被刚才那火炮吓糊涂了吧？爹，您这是让我觊觎您的皇位啊！咱说的是气势，气势懂不懂？你们干什么呢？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这儿离研究所还不到500米，县里百姓都知道危险，就算打死也不会往这边凑。你们俩怕不是奸细吧？小兄弟别嚷嚷，千万别嚷嚷，我们这就走，这就走！都给我站住，不准动！天，毛头小子居然敢拿火铳指着咱！你还真敢开枪啊！对奸细用不着讲仁慈。爹，形势比人强，咱先进去再说。好得很。凤阳连半大孩子都敢拿火铳指着咱鼻子了，走！爹，这地方压根儿不像什么别院。确实不像。火药实验室、意大利炮制造厂、蒸汽机研发室，这些名头，儿臣活这么大听都没听过。这哪是享乐的别院，分明是座秘密兵工厂。爹，他们看着不像是瞎搞的。程绵，你怎么带2个陌生人进来了？是奸细，抓来给您发落。好你个冯路，秘密工厂里还摆果盘。奸细，太好了，可算逮着个奸细了。爹，他们见到奸细为何这么高兴？怕不是都疯了？大人，这2个奸细就归我们意大利炮研究所。一边待着去！你们什么都抢，我们蒸汽机这边正缺人手呢。都别争了，我们火药实验室前几天又炸伤了好几个，谁有我们缺人？抢就抢，谁怕谁？原来这就是凤阳县藏得最深的机密之地。哼，真是世风日下，光天化日的，3个人抢成一团，倒也热闹得很。行了行了，都还没确认他们是不是奸细呢，你们倒先抢上人了。咱们县里的百姓自己打工1个月最少也能赚5两银子，还能天天跟家人待在一起。你们俩打哪儿来的？我们是从应天府来的，真不是奸细。我叫朱大木，这是我爹。我们父子俩来凤阳做点生意。做生意？是。不在城里好好待着，跑到研究所外面蹲着想干什么？刚才在街上瞧见您的马车，就跟着过来看看。爹，您的名讳，您说吧。哼，咱出生在8月，家里排行老8，所以名字叫88。好家伙，你还真叫猪巴巴呀！没看出来，这老头父母还挺有想法，给孩子取这么个名字。看完了没？行了，我就叫你老朱，叫你儿子朱大木。你老规矩，500两，1分不少。500两，见本官一面500两，看你们父子俩情深，给你们打个8折。800两得了。大人，不是500两吗？你是不是傻？能多赚300两还卖个人情，干嘛不按人头算？我当初到底是哪根筋不对，把你们俩捡回来了？摊牌了，1000两，不打折。先交1000两，让我看看你们的实力。你这分明是借机敲诈勒索！这话可不能这么说，这不过是登门拜见的一点心意而已。不过见你一面，就要整整500两。现在已经涨到1000两了。你可知朝廷律法，官吏私自收受重金，罪责极重，依法当严惩不贷。大人，不如直接把这俩人处理了，永绝后患。你太鲁莽了，这么干只会惹来大麻烦，不如把他们拉到炮击试验场那边处理。你们竟敢动用私刑，费这么大心思研制火药火器，就是用来随便害人的。
我一手钻研出这些火器本事，自然也能定这里的规矩。是啊，是啊。你一口咬定我贪财，可有实打实的证据？当着面收拜件银子，这难道还不算？我可没仗着职权给你办过半点事，既没帮你谋过利，这不过是旁人自愿送的心意罢了。真是厚颜无耻！风大人，一点薄礼不成敬意，还望笑纳。爹，先别冲动，看看这火器到底是什么来头。立刻准备，进行5000里距离的火炮试射。5000里，这炮能打这么远？我可没说一定能，试试罢了。程敏，务必稳妥行事，不可出现分毫差错。是，大人。装填发射居然这么快！由远及近，接着试。此等利器若用于沙场，定能所向披靡。咱们也算打过交道了，这么精良的火炮，能不能折价卖我几门？这东西是凤阳的根基，绝不是金银能换得来的。我肯让你进来瞧一眼就不错了。私买军械是杀头的重罪，你安分守己，别打歪主意。大人可否带我们去观摩一二？还是朱大木懂事，拎得清分寸。这马车看着半天纹丝不动啊，其实已经跑出去老远了，底下装了减震。连车马都用上了火器的门道。回大人，各项参数全部达标。大人，这次的最终成果远超预期。这次干得漂亮，所有人俸禄往上提，该有的福利也一并补全。还有福利？除了俸禄，还有别的福利？敢问大人，这些福利是晃阳新的规矩吗？头一条是养老，不用干活，每个月也能按时领银子。第二条是医疗，百姓看病的花销大半由府衙承担，要是一时没活干，府衙全包医药费，还有额外的救济。工伤、做工、生孩子都能领补贴，补力添丁，兴旺人口。除此以外，还有住房补贴，这些加起来合称5险1金。多谢官爷，多谢官爷。男子为何也要缴纳生育相关福利？没有妻儿之人，确实吃亏些。哎，你说谁吃亏呢？有妻儿了不起啊？咱征战半生，走遍天下，今日才算真正大开眼界。爹，这5险1金，听着处处都为百姓着想，看着是为百姓好，哼，这里头藏的门道可不少。看病出钱，受伤有抚恤，生孩子还给补贴，哼，这种话说的也太满了。表面上歌功动德，看着是给百姓铺安稳日子，这哪是什么抚恤百姓，分明是想借机搜刮民脂民膏。可现在凤阳百姓吃得饱穿得暖，宫房里的人也都是真心向着他。正因如此，才最是凶险。他能用银钱笼络民心，用虔诚招揽能人，靠福利稳住人心。这样的臣子，要是能一心效忠朝廷，那是大明社稷的天大福气。要是哪天朝廷派人来巡查查办，记得先备好打点的银子。朝堂之上，绝不能留着这么个不受掌控的臣子。我心中有一事，想问一问诸位：这些保障花的钱，说到底不都是从你们俸禄里扣的？府衙收上去的银子，实际发出去的抚恤多得多，不过是些小恩小惠罢了。谁敢保证？
他能月月按时发养老钱，一辈子管你们的生老退死。等哪天他高升调走了，卷着攒下的银子一走了之，你们到时候叫天天不应，哭都没地方哭。是冯大人来了之后，我们才有了安稳的活计，能吃饱穿暖。就算他有心积攒钱财，我们也心甘情愿。再说大人从来不会欺负穷苦百姓，普通老百姓那点小钱，他根本看不上眼。爹，局势不妙，您少说两句吧。可惜令尊始终看不明白。父皇此番太过冲动了，刚才当众拆我的台，这笔账咱们慢慢算。想来你还不知道实情，自打推行这些民生福利，我一直都是自掏腰包往里贴钱补窟窿，竟还要倒贴银两。向来擅长聚财之人，怎会甘愿行这般亏本之事？日后定要借往来经商的由头，好好拿捏一番。我也就是随口问问罢了。现在看来，冯大人果然是真心体恤百姓，是世间少有的好官。既然没别的事了，那就一起回城吧。冯大人回城之后去往何处？你们之前不是说要谈做生意的事吗？我手里有批新奇玩意儿，可以交给你们代卖，看看你们做生意的本事。要是销路好，以后车马行的生意也能交给你们打理。爹，已经到地方了。见您一面都要收那么多银子，没想到大人平时办公的县衙居然这么破旧。还愣着干什么？下车。说起来实在心酸，咱们凤阳这地方实在太穷了。唉，整整3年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，就连县衙的牌匾坏了这么久，都凑不出钱换个新的。出门坐的马车那么豪华，反倒在这哭穷，说县衙没钱。进来坐吧，慢慢说。老六，快为2位贵客倒茶。凤阳如今财力减缺，如今也只能置办得起这般粗劣碎茶。平日里我向来只饮用清水，这种粗茶也就贵客来了才舍得拿出来。这杯子通透精致，质感比宫里珍藏的琉璃宝贝还好。此物品相绝佳，肯定是世间少有的稀世珍宝。不知大人是从何寻得这般好物？这种东西在我这儿不算什么稀罕物。只要我想，要多少就能造多少。现在凤阳已经建好了完整的工坊，批量造这东西根本不费事儿。批量造？什么叫批量造？多说无益，你也难以明白其中道理。不过现在我只能先拿出100件，对外就说这东西全天下只有2件，都藏在皇宫里，由陛下保管。剩下唯一1件流落民间，至今下落不明。这就是琉璃的营销路子。那些达官贵人、富商巨户买回去，有几个敢拿出来显摆？他们只会藏在家里，天天看，越藏越觉得自己比别人金贵。可万一呢？保不准有人私下凑一块儿，炫耀自己手里有这宝贝。要是当场2家都拿这个当噱头，那不就露馅了？那就更不是事儿了。为何？我还有后手，品牌效应，故事包装。品牌效应是什么？哎，这事儿说来话长，我慢慢跟你们说。我先问你们，要是把这琉璃碗给街边要饭的，还不准他转手卖？他换不了银子，也卖不出去，最后只能当个没用的破烂。没错。那要是卖给普通庄稼汉，100两1盏的琉璃碗和3个铜钱1个的瓷碗，他会选哪个？自然选3枚铜钱的瓷碗啊！普通贫苦人家有几文钱就能买到能用的替代品。说得对，对普通人来说，能吃饱穿暖就够了，自然不会要这些中看不中用的玩意儿。再说了，老百姓身上能榨出多少油水，跟蚊子腿似的，赚他们的钱没什么意思。我要赚钱，1个卖1两银子没人要，
可卖给那些富商权贵。我能卖2000两，甚至1万两，还得让他们求着我卖。这一路看下来，冯路这小子最擅长的就是拿捏人心。整个丰阳被他经营得像个铁桶，滴水不漏。县里的百姓个个对他死心塌地，还有研究所里这些人，个个都掌握着火器制造的手艺，也只认冯路一个人。要是冯路只是贪财，那还好办，查了就是。可他要是真有反心，想谋朝篡位，这满县的百姓，整个研究所，所有的工匠和火器技术，都会变成他手里最锋利的一把刀。冯大人，一样的东西，一个卖100两，一个卖1000两、1万两，正常人肯定买便宜的，怎么会求着你买贵的？这就是品牌效应的厉害之处，而且这个法子简单的很，能反复用，几乎没什么成本。怎么做？先打造特色，编故事立人设，让所有人都认定，只有从我们手里出去的东西才值钱，有面子，显身份。再配上饥饿营销和名人代言，应天府那帮富商权贵，保准能让咱们赚得盆满钵满。这小子不去当商人，真是屈才了。名人代言，这主意你也敢打？那可是抄家灭九族的大罪。我说的不是炒菜的盐，名人代言啊，就是请个有名望、有身份地位的人用咱们的东西。别人一看大人物都用这个，自然也想跟着买，觉得这样就能离自己崇拜的人更近一点。原来买的不是东西，是身份。朱大木，你脑子转得挺快啊。表儿学得还挺快。那饥饿营销的倡议又是什么意思？简单，是不是让铺子里的伙计饿着肚子卖东西，卖不出去就不许吃饭？要是真这么干，也太不近人情了。你这想象力可真够丰富的，不是吗？不给伙计饭吃，他们哪有力气给你干活？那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们拿着这批货回应天府，就干3件事。头一件，把品牌形象和价值立起来；第二件，找个足够有名望的人站台。要是你们能借到皇帝的名头，那也算你们本事大。这贪官居然真敢打皇帝的主意。第3件，编故事。编什么故事？就对外说这东西是海外齐国的神赐之物，漂洋过海，历经万里风浪才到了大明，再跟爱情、权势、福运、长寿这些东西扯上关系。故事越玄乎，价格就能卖得越高。价格往高了定，每隔一段时间就限量卖3、5个。要是有人想多买呢？不给。为何？越不给他，他就越想要。那些达官贵人不怕东西贵，就怕别人有他没有。你越说这东西稀缺，他就越觉得尊贵；你越说这东西只配有身份的人收藏，他就越怕自己不够格。这么说，能明白吗？好家伙，真难喝！这破茶渣子根本不是人喝的。方才还说这是招待贵客的好东西，还是奶茶好喝。茶叶水兑上牛奶加蜂蜜，再放些煮烂的红豆，那才叫人间美味。这小子敛财造势控价的门道可真多。这破破烂烂的县衙，怕也只是做给外人看的幌子。咱已经明白了，这批货便先拿走。你这是何意？货款，不然呢？你还想白拿不成？说吧，要多少银子？100个琉璃盏，3万两银子。100件3万两，合着一个300两。要是用刚才说的法子，卖到1000万两也不是不可能。爹，3万两可不是小数目。行，这银子我出。不过咱现在身上没带这么多银票，得回去取一趟。可以，老朱，你先回去，到时候直接来县衙找我就行。2位老爷慢走。下次再来，我们一定扫榻相迎。请。爹，这师爷倒是挺懂礼数的，比他家大人像个人样。夫人，待会儿还能给您做头部水疗。水疗？是，您喜欢水温烫一点，还是温和一点？
这几种花香蒸馏都能选。这地方倒是挺会享受的。我们凤阳客栈的服务那可是第一。就这么几页纸，居然能把政令、民生、商训文章都囊括其中。这篇文章见解独到，不知作者是何人。凤阳真是藏龙卧虎，连民间闲谈都写得这么引人入胜。秀英，你可在里头？进来吧。秀英，你脸上这是何物？咱怎么看这颜色，总觉得像什么毒物似的。朱老爷，您放心，夫人用这个绝对没问题。我们做过好多次试验了，绝对不会出问题。重八别大惊小怪的，挺舒服的。这东西效果还真不错，回头买些带回应天国。秀英喜欢，那便买。这贪官可真会捞钱。秀英啊，又有事求我是吧？我跟人谈了笔生意，需要3万两银子进货，你看？3万两？正是。这东西倒确实是个好东西。那是自然。只是这3万两银子，秀英放心，咱肯定尽快还你。好吧。100个？不错，咱心里有数。这东西拿回应天府，绝对稳赚不赔。重八，你怕是被那个冯县令坑了。坑了？你知道这琉璃碗在这儿的铺子里卖多少钱一个吗？咱还没来得及逛大街呢。老王秘制小汉堡，走一走，看一看，要千万不要错过。秀英，你叫咱？博文，是你？微臣不敢，岂敢直呼陛下名讳？那是谁喊的？难不成是我幻听了？重八，你看，是不是那个摊主在吆喝？今天开业第一天，一个汉堡只要8文钱。摊主，来一个汉堡。味道不错。你还吃得下？8文钱一个，里面有鸡蛋，有肉，还有精细白面做的饼，个头大，分量足。确实不贵。按凤阳县百姓的收入来看，花销8文钱的汉堡，你可别一时气上头就把冯路给处置了。秀英，你这是在替他求情？我是在替凤阳百姓说话，他能让百姓吃饱穿暖，脸上有笑，是个难得有本事的好官。冯路今日从未接触过秀英。行。大荣发，这名字倒是直白，就奔着发财去的。哼，不用想，肯定是冯路起的。纸张本子大甩卖了，今天买2送1，一本足足32张纸，给孩子买回去写作业，只要50文一本。50文，买2送1，白纸干净，随便挑，随便选。应天府最好的宣纸，不止这个价，在这么一本32张，居然只要50文。这纸的质量确实不差。何止不差，这只能普及开，天下读书人的花费能降1大半。这样吧，我给您打8折，8成价格您拿走，最多再让点，最低6成价给您。6成，再送您个巴掌大的小本子。买！博文，你买这么多干什么？老爷，这东西物美价廉，要是天下书生都能用上，大明文治定能兴盛。东西这么全，价格还这么公道，真是方便老百姓。好，这小子居然这么骗我，我非得治他个欺瞒之罪不可。你可别忘了，现在你只是个普通富商，冯路也只是在跟你谈生意。难道咱就只能吃这个哑巴亏不成？也不一定啊，既然要拿这些东西去卖，直接从这儿买不就得了？对呀，10两银子就能买100多个，干嘛要给冯路3万两？小二，这些琉璃。冯路，你想赚咱的钱，咱偏不让你得逞。您好，这些琉璃盏是 VIP 专属商品，得有会员卡才能买。
VIP？ 敢问姑娘，这 VIP 是什么意思？就是非常重要的人的意思，是我们店里的尊贵客户。如何成为 VIP？ 得有凤水县本地户口，再在本店存2两银子就能办了。不是本地户口就买不了？是的呢。那这2两银子是干嘛用的？会费可以用来享受店里的折扣优惠。请问几位现在要办理 VIP 会员卡吗？冯路可真是处处都算计好了，旁人半分便宜都占不到。这么看来，只能从他手里买了。走。老朱，你来了，快坐，快坐。老六、阿莽还不出来招待贵客，都躲着等着挨训是吧？请用茶。阿莽，你能不能别总干这种费力不讨好的事啊？他们自己能走过去喝茶，用不着你把桌子搬过来。老大，俺不小心又把桌子弄坏了。你要是吃饱了没事干，原来这小子也有无可奈的时候。咱带尾款来拿货了。好说好说。刚才在大荣发逛了一圈，看到一模一样的琉璃盏，1两银子能买6个。这3万两银子，咱花的实在不甘心。价格是贵了点儿，可拿到别的地方卖，物以稀为贵，照样能赚大钱。贵的不是这琉璃盏本身，是我研发它的技术。研发技术？为了研究出这东西，我花了多少心血和真金白银？不多收点怎么回本？这技术只有我掌握，这东西也只有凤阳能造出来。出了凤阳地界，它不就是稀世珍宝吗？你拿回去能赚钱就行，何必纠结从我这儿进货的价格呢？货咱拿走了。财神爷就是爽快。不过我还有几个问题想问问冯县令。尽管问。富阳这么多研究经费都是从哪儿来的？光靠百姓种地的那点收成，根本撑不起这么大的开销吧？这老登该不会是上面派来查账的吧？绝不能让他们就这么轻易走了。冯县令，得想个法子留住他们。没事没事，我正琢磨着怎么好好招待你们呢。别以为咱没听出你话里的意思。冯县令，开门啊！开门呀！开门！我知道你在家，别躲在里面不吭声。老六、阿莽，快过来保护我！老大，俺也怕呀。要是能选，我宁愿这辈子从没见过门外那个女人。连私造活弩都敢干的冯路，居然怕门外一个普通妇人。冯县令，再把老六和阿莽交出来！你们俩到底惹了什么事？不给人家一个交代！老大没有，我也没有啊。那人家怎么都找上门来了？开门！都给我出去，把这事解决了，不然你们俩都别回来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他们这是怎么了？外头那位是？说来话长，那就长话短说。那就干脆不说了，你们赶紧从后门走。放心，后门绝对安全。放开我！你到底想怎么样？冯县令，今天你不给我个交代，我就赖在这儿不走了。给你交代，赶紧走吧。冯老弟，你该不会是欠下什么人情债了吧？我说的不是这个交代。那你倒是说清楚啊！我问你，我丈夫到底被你弄到哪儿去了？我一个有妇之夫，现在活得跟个寡妇一样。别让这2个傻大子糊弄我，谁不知道他们俩都听你的？俺说的是真话。你就直说，我家那喜子到底是死是活？你猜猜。放了！这世上有什么东西，拥有4条腿却不会说话，也不会动？是桌子。答错了，是你家相公，他现在真的不在了。
这冯路说话怎如此直接？丈夫死了上门来问，她却还在这儿打马虎眼。这位夫人，你莫怕，若你是想讨回公道，我等皆可为见证，也能帮你。我又不认得几位，这县令看着不着调，我却信他。我清楚他性子就这样。既然人真的不在了，那我便回去了。慢走不送。回头我改嫁，冯县令记得送礼。好，一定送到。走吧，走吧，你们都赶紧走吧。好好的寻常百姓，你究竟安排他们做了何事？最后竟连尸骨都没能寻回。冯县令，难不成你在暗中贩卖人口？若另有隐情直说，只怕误会更深。凤阳本地本就没有什么豪门大宿，别处州县的百姓终日也是为争粮食田地奔波，家境好些的，一天也不过勉强吃上2顿饭，可在凤阳，一个月都能吃上2、3回肉食。你们猜为什么？我刚来这儿的时候，本想着熬上3年就离开这片苦地，可仔细一想，这地方本就穷困潦倒，我要是也撒手不管，这些百姓还能指望谁？我上任之前，凤阳刚闹过一场大饥荒，一子而食，一子而食。有农户用自家留种的粮食下地耕种，结果被人暗中下手，以此威慑旁人。对方究竟用了什么手段？夜里有人往田地里泼滚烫的热水，百姓起初毫无察觉，等过了半月，田里始终不见种苗破土，众人这才惊觉1年的活路断了。那时候凤阳的地不是地，是棺材板，谁种谁等死。百姓为何不去官府申冤？你去问问当今洪五爷，问问他当初为何不报官，为何被逼得走投无路。万万没想到，大明开国才没几年，这些贪官污吏便又卷土重来。老朱，你这么激动干啥？老朱，应天府痛恨贪官。等等，哎，咱们也算自己人，我就直说吧。陛下宗亲众多，哪里能一意周全照料？可跟着我冯路谋生计，赚了银钱便能随心花销，这般日子可比当帝王还要自在。这小子活得反倒比咱舒服，零碎钱财瞧不上，一出手便是上万两的进项。好一个冯路！朱大哥，你我交情不浅，有赚钱的门路，我自然不会落下你。朱大哥，这般称呼是不是亲近多了？这事对你而言能赚上一大笔，对我来说是让凤阳百姓亲手做的物件有了销路，大伙的日子也能宽裕几分。你也明白，民生为重，先前本官多有失礼之处，还望朱大哥海涵。老话讲不打不相识，你我相遇也算一场缘分。对了，今天怎么没见着贤侄？这位气质出众、温婉大气的，想必便是朱大哥的夫人吧？正是。这位姓刘，是我家老爷身边的管事，唤他刘管家就好。老朱，我直言一句，你既是皇室亲眷，就该早些表明身份，免得我们一直把你当成普通宾客相待。倘若让你知晓我便是当朝天子，不知你会不会惶恐叩拜？冯路，朱大哥，请讲。你身为凤阳县令，若真心体恤百姓，以民生为重，行事便不该这般随性散漫。就连当今圣上尚且日夜为国事操劳。依我看，他只是抓不住关键，费力不讨好，要紧的大事没落实，反倒在杂事上耗费精力。一派胡言！糟了，他竟当着圣驾说出这般狂言。朝廷推行重农抑商，让百姓休养生息，又严办贪官，而你便是眼下大明头号贪吏。也就你自以为是，好歹也算皇家亲友，眼界竟如此短浅，如同井底之蛙。这席会上若是要吃冯路的席，不知能有几个肉菜。皇上的想法虽好，却太过理想化，想要全盘推行，实在难如登天。以为靠着重农抑商就能让百姓富足，削减俸禄就能让官吏清廉，一味加重刑罚就能整肃风气，那还不如空想一场。你清楚自己在胡言乱语吗？我自然明白，
当今皇上是一国之主，该着眼军国大政，而非纠结各类细碎琐事。重农抑商看似抬高农人身份，四处开荒一派热闹，可百姓终日辛劳，也只求混个温饱而已。先前我提过凤阳2种遭毁的旧事，天下百姓日子大多拮据，头10年首要目标本就该是解决温饱，可陛下反倒一心打压商贾。哼，你本就是贪利，自然处处偏袒商人。哼，商人多了，富商太有钱了，老百姓一辈子辛苦，便是给地主富商当牛马。果然是皇室中人，倒也知晓几分实情。可吃过苦头，就该正视现实。商人并非全无用处，如今百姓手中物产全靠商贩流转，若是无人收购，生计便难以为继。倘若百姓食不果腹，官吏也生计窘迫，谁还会真心为民办事？那依你之见，该如何行事？你的意思是要给官员增加俸禄？这本来就是人之常情。冯禄这小子忽然顺眼多了，俸禄自然该涨。一名官吏要养活全家老小，还要安顿仆人杂役，日常应酬开销也少不了。朝廷任用官员，难道还要纵容他们贪图享乐？我说的是维持基本的体面生计。既然横竖都是贪心，至少能让家人过上好日子。有人苦读10数载甚至20多年，求学本就耗费巨大，不少寒门子弟倾尽家财才谋得一官半职，本想改换门铃，可如今有些官员的日子反倒比不上家境稍殷实的百姓。如今不过洪武，就已有不少官员难以支撑。长此以往，君臣之间的矛盾早晚会激化，根本压制不住。常言道，兔子逼急了也会咬人，更何况这些历经层层考核博取功名之人，绝非软弱之辈。大人，隔壁茶商徐远前来求见。朱大哥，我去见位友人，你不介意吧？若是介意，你大可先行离开。无妨，咱也想结识一下冯老弟的友人。冯大人，不知怀远县令一职可有眉目？等此番考核结束，下一任怀远县令便是你。我要的东西，你带来了吗？这是我的履历，还有8万两银票。咋了，朱哥哥？看你脸色，莫不是肠胃不舒服？茅房从这边过去，右手边，找不到就让阿芒引路。冯禄，万幸太子今日并未同行。你别碰咱！嘿，你这还害羞了，脾气挺大。你可知你方才所作所为是在公然卖官？我知道啊。这么明显，你看不出来？好，真是好得很。你不过一介县令，哪有权力决断临县县令的人选？怀远县地界不小，你怎能私自定下人选？莫非背后还有人撑腰？还是嫂子心思通透，竟还有同党？单凭我一人，自然做不到。我在凤阳经营多年，上下打点周全，托他们办事，不过举手之劳。好得很！本以为就你一人贪腐，没想到滁州一地早已腐朽透完。这下冲爸是真动了杀机。知道你急，但你别急。你就不怕当今圣上降罪，取你项上人头？我又不是神仙，砍了脑袋就活不成了。但我这事谁也挑不出半点毛病。买官卖官何时是合法合规？你仔细看看便知。大明律法里可从没有这等章程，带动地方生计，为贫苦民众谋求生计，吸纳2000多平民务工，招商引资，招揽能人，治理怀远。创办希望小学，提供工作岗位，做得远比不少官吏出色。说到底，咱所求本就是让百姓安居乐业。老朱，这份履历递上去，他出任县令，算得上名正言顺吗？他本有资历与才干，大可凭借举荐走正规途径上任，可你收了银两，整件事就变了性质。
今日众人皆是亲眼目睹，完全可以作证。你们本就是一路人，彼此作证岂能当真？除了你们，还有别人看见吗？行，算你狠。朱大哥过奖了。哼，这事儿我反倒也算有功。哼，至少我为怀远百姓挑了位真心能带大家过上好日子的官员。好官，花8万两银子买来的好官。若是不用徐远，你们可知下一任县令会是谁？原本内定的人选。大嫂还真问到点子上了，证据我这儿有，去取过来。这是……不要在意世俗眼光，现在给你个机会得到我。南瓜、冬瓜、哈密瓜，你是我的小傻瓜。阿芒，你拿这玩意儿干什么？这个好，咱留着。我让你取怀远县令的人选卷宗，不是让你拿这玩意儿。喏，这是原定接任怀远县令之人的相关文书，都在这儿了。寒窗苦读饱览典籍，不过是徒有虚名。他是平县前县令旭家大哥，只是这层关系极少有人知道。买官卖官，结党营私，这才是真正的官场。彻查，给咱查得一清二楚。所以是走关系。走关系倒也罢了，此人吃喝嫖赌无一不沾。他家的佃户若遇丰收年，别家佃户多少能余下粮食，添几件新衣，唯独他家一逢丰收便立刻抬高租税，哪怕年景巧收，租子也分恒不少。类似的劣迹还有不少，不然我也不会铤而走险。此人确有劣迹，可你也不该用这般手段行事。我只是个小小县令，有机会直接面见皇上，所以你就私下运作官职。我只是不想让庸碌之辈掌权。推举能办实事的人上位，手段虽不光彩，可终究办成了实事。实际上，贪财的官员也不是不能用。此话怎讲？哼，他们想要什么？很简单，权和利。只要你捏住他的把柄，掌握给权的尺度，再给他一定利益，他自然玩命给你干。清官有何不好？想青史留名又高高在上，吃不饱穿不暖，你跟他讲圣贤礼句，他听得进去吗？若当年给当今陛下一个读书机会，却依旧不给他饭吃，不给他衣穿，让他啃树皮挖草根，你说他还会不会被逼得走投无路？不少人憎恶贪腐官吏，认为是他们害得百姓贫苦，朝堂不稳。可这些人最初又是如何变成这般模样的？有人渐渐忘却本心，就算还记得，那份初心也早已与自身无关。平县前任县令便是我亲眼所见的例子。当初他初次见我，便斥责我贪图钱财，将我贬得一无是处，还说此生绝不会与我这类人同流合污，更不会变成我这般模样。后来呢？你们猜这些东西是谁送来的？难不成是那位平县县令？还有这些物件，各式名贵文房、字画典籍，全都是他送的。这些东西于我而言算不上稀奇，不过摆着撑撑场面，我便留了下来。若你说的是真的，他当年既看不起你，又骂你贪财。老朱，我犯不着编造这些。你瞧那边，还有他亲手题写的诗作，字不错，字是不错，脑子当年是真不行。此话怎讲？道理很简单。那时候两地百姓全都吃不饱饭，穿不暖衣。我一心想着先让大家填饱肚子，有活可做，能挣到银钱度日。可刘怀生偏要带着百姓读书识字，不光召集县里文人开课，他自己也亲自前去讲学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憋不住了，老朱，让我笑会儿。他往日总把书中自有黄金楼，书中自有颜如卿挂在嘴边，如今却半句都不再提起。引导百姓读书本是一桩善事，可百姓身处饥寒之中，读书终究难解当下困局。填不饱肚子的时候，书本救不了性命。所以说，清廉之人未必就不会误事。我不是说读书不好，可一个快要饿死的人，你让他埋头苦读，
他只会反问一句：“问什么？书能当饭吃吗？”百姓连明天口粮都没有着落，你和他说黄金屋颜如玉，他们只会觉得你站着说话不腰疼。我知道很多人痛恨贪财的官员，贪财的官员不该恨，该恨。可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这些人是怎么来的？那他后来为何会彻底变了？因为他终于明白，圣贤典籍救不了饥肠辘辘的人，一味清廉也换不来糊口的粮食。后来他自己提着礼物来见我。所以你觉得贪财的官员无错？我没这么说。贪利的官吏本就有罪，罪该惩处的自然不能姑息。可单凭杀伐，终究无法根除乱象。今天杀一个只割叶子，明天冒一个，今年砍一批，明年又长一批。春风一吹，还是满地都是。那依冯县令看，根在人性，也在制度。人会怕死，可更怕穷苦度日。律法固然有威慑力，可贪欲往往会让人一步步沉沦。有人寒窗苦读20载才得官职，微薄俸禄连家人都难以养活，日日看着达官富少挥霍无度。试问这样的日子又能坚持多久？很多人便是这般慢慢改变了本心。我并非嘲讽他教化百姓读书之举，好官坏官是史官写的，百姓能不能吃饱饭是他们自己肚子知道的。我不管后人骂我贪财还是夸我能臣，我只管奉养百姓今天有没有饭吃，明天有没有活干，后天能不能活得像个人。至于清明，切，那玩意儿不能当饭吃。这一路走来，冯路这人最懂拿捏人心，整个凤阳被他经营得密不透风，当地百姓个个对他死心塌地。更要紧的是，掌握火器打造技艺的人也全都一心追随他。百姓连温饱都难以解决，哪还有闲心去读书识字？唉，当初刘怀生亲自去教百姓《三字经》，结果没一个人听。后来他甚至被百姓当众直言数落。寻常百姓竟敢对地方官说出这般重话，说的可直白了。来来来，我给你们模仿一下。大人，您是我们的父母官，咱能陪您折腾1次2次，学这老识字的《三字经》，可求求大人也体谅咱们家中孩子等米下锅，老娘等要治病，这书我们背会了，念会了，能给孩子当饭吃吗？能给老娘治病吗？能给我那重病在床的老娘当药用吗？大人，我们实在快要活不下去了，咱真的要饿死了。您吃得上饭，我们每日却只能吃1餐，再不干活，全家都得饿死。如果您真是我们的父母官，就求求你，给我们钱，给我们粮，让那些地主别再压榨咱们，让田地里能长出更多粮食，让布庄那些布料咱也能买得起。咱就是种棉花的，却给自己孩子做不起1件棉衣。7个孩子活到现在，只养活了4个，1个冻死，2个病死，还有1个实在养不住，只能送到富户家里做工抵债。好在如今我们总算能填饱肚子了。刘怀生听完这些话，失魂落魄回了家，就此一病不起，连日高烧，足足休养了近2个月才痊愈。然后呢？病好之后，他就来给我送礼了。老朱，
瞧瞧你兄弟我本事如何，还不赶紧夸上几句？咱的手为何如此像大人？老朱，我刚才表演这么精彩，说的口干舌燥，你好歹给点茶水片吧。去一边去！咱没钱都是穷苦人。尊都，假都，什么尊都假都？咱说没钱就是没钱。真的吗？我不信。哼，你不信也得信。好了，先放下旁的不谈，今日咱们只论生意。冯县令既有生财文路，不妨也多指点我们一二。我们若挣了钱，自然不会忘了报答你。冯老弟，我们也并非拿不出银两。先前在工坊见到的器械，你若肯松口，出让1、2门火炮，价钱任凭你定。如果你们真正想做的生意是火器生意，那当初琉璃盏的3万两银钱，我全数退还。你们想要多少补偿，我也一概应允。这门生意，我宁愿吃亏，也绝不会接手。他连3万两白银都甘愿退回，却执意不肯售卖火器，莫非是想将火炮这类兵器牢牢掌控在自己手中？这老朱为何总惦记着我的火器？他真的是来挣钱吗？还是想造反？老朱，你我以兄弟相称，你老实跟我讲，你是不是想坐上那个位置？这小子是在试探咱。冯老弟既然开口问了，咱也就不再隐瞒。你手握火器，我有钱财与人手，你我联手共谋大事，你给咱提供些便利。日后大事若成，功劳与好处必然少不了你的。到时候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尊位也是你的。拿下！不是你们这是做什么？大胆！快把咱放开！哼，想拉我一同造反，做梦吧！大嫂，这事儿可怪不得我，造反可是株连9族的重罪。老朱这人本性不坏，可这般念头绝不能留。冯县令怕是误会了，是不是误会？先关押起来再说。方禄，咱只是开个玩笑。造反这种事能开玩笑？冯剑姓，这里面可没有我的事儿，我一句话都没说，能不能先将我放下来？好你个老刘，咱们这么多年交情，你给咱来这一招，我出去之后才能找人来救您啊！你们确定要当着我的面嘀咕？我听得见。把老朱和刘先生带去工坊，何时端正了心思，何时再放人。带走。改造。思想改造。对了，朱大木现在在哪儿？在鸿福客栈那边住的是总统套房。好家伙，还挺会享受。哼，传话给鸿福客栈掌柜，他的一样花销，价格翻3倍。不用担心人跑了，县衙会派人看着他。嫂子也在咱手上呢。老朱一看就是妻管严，谅他们父子也不敢轻举妄动。
喊啥？嗓门大了不起啊！走，去牢里看看。之前抓回来的那个小丫头，饿了5、6天，一句话不说，还真是块嘴严骨头硬的好苗子。这位小哥，敢问冯县令口中的工坊究竟是何处？那地方还算不错，咱们县令那么狗的人，你们得罪了他，竟然还能不用去矿场挖煤，已然运气极佳了。矿场挖煤，难不成是要去挖一辈子煤？可别乱讲，咱们凤阳可不兴那种。原来冯路的马车行驶平稳，不只是因为道路平整，那车子的减震构造的确十分精巧。哼，连车都要压咱一头。怎么样，两位大人？这东郊工业局的气派，可比你们那破旧的县城强多了吧？看你们有点文化，先不能挑，手不能打，就安排去造纸厂做工吧。造纸厂？凤阳县纸张这么便宜，全是这里造出来的。原来如此，这个月的产出又增了30%，还研制出了新品类。以前的老式纸张现在便宜得很。要不是当衙役是铁饭碗，不愁生计，我都想进厂了。造纸厂前段时间说，1个月保底8两银子。管吃管住，绩效好还有奖金。寻常工人月银8两，还包食宿，从未听过这般待遇。包吃包住也得看怎么包。1日只供1顿饭，几十人挤在一间房，也能叫包食食？冯路这人心思多，真假好坏总得亲眼看过才算数。哟，老吴，你们又来了，进来歇歇，喝杯茶吧。大爷，您一把年纪了，叫我小吴就行。啊？你说啥？谁一把年纪？大爷说啥，你应啥，不然他往你面前一倒，你没处说理。没呢，没呢。大爷，我说我一把年纪了。我们先把这2人送进去安顿好再说，忙完再来陪您唠嗑。呦喂，我的个亲娘老爷！你又怎么了？大白天还被捆得这么严实，现在年轻人真会玩啊！咱不是年轻人，那更会折腾。我再也不敢把厂里的纸偷偷拿出去变卖了。你自己说，这是第多次了？我卖纸确实是头一回啊。岂有此理！先前偷饭盒拿皂角不算是吧？厂里管你吃，给你住，给你工钱，你还偷！厂长，求您再宽恕一回，我再也不敢了。给过你2次机会了，第3次犯错就乖乖接受惩罚吧。把人带下去，直炮罚！饶了我吧，厂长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
我不去，我不去啊！老爷，这纸炮法，这事儿恐怕不一般。冯路这凤阳到底还有多少荒唐事？老爷，看来这纸炮法是凤阳最重的责罚。也不一定。此话怎讲？对一部分人是惩处，可对另一部分人反倒成了优待。厂长，我今天犯错了，不小心弄坏了架子，请处罚我吧。去，一边去！这个月才第5天，你都犯错10多次了。我知道错了吗？你的员工福利已经超额领了，等下个月再来。那我替刚才那个工友受罚行不行？再不滚就把你赶出厂！凤阳真是藏龙卧虎。大人的意思是，纸炮法？啊，不是，正常按长工待遇来就行。别人干什么他们就干什么，不用搞特殊化。明白了，跟我走。先带你们参观工坊，再说明各项规矩。好。每人先领2套工服，再拿上房门钥匙。他们俩什么来头？凭什么插队？可不是嘛，一身绫罗绸缎，反倒来和我们做工的争抢名额。这厂里人不少啊。吵吵嚷嚷做什么？都不想干活了？现在还没办入职，不想干的趁早回去。每人2套工作服，换洗用，穿旧了拿旧衣服来换新的。这是脸盆，3条毛巾，还有1套铺盖，自己拿好。这是宿舍钥匙，屋内每人配有专属柜子，存放私人物品，还有工牌，把名字写上，按手印登记。以后你们1日3餐都凭这个工牌去领。这些东西一共要多少银两？哟，这话可少见，去年才有人问过一回。莫非这些都不用掏钱？这些都是厂里的员工福利，不收钱，也不从工钱里扣。每逢节气还会派发米橡油盐，生日也要填上。生日当天厂里给你们做蛋糕。蛋糕香甜可口，好吃得很。这些福利全都是冯大人定下的规矩。冯大人又精又贪，可他真是好官。反正他贪不到咱穷人头上，还给咱谋福利，咱就支持他。贪财却贪得有原则，心思通透精明，却让所有人都心服口服。老爷，凤阳上下百姓对冯路的评价竟全然一致。要是有人谎称这些物资要收费，或是抵扣工钱，全都是假话。若真有人这么做呢？一经查实举报属实，便赏银10两。老爷，臣每日在朝堂上弹劾百官，接了不少违法乱纪之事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要不你也给臣一点奖励？滚一边去！咱可不像冯路那个大贪官，肥得流油。咱成天批奏章批到狗都睡了，咱还不能睡，也没见谁给咱奖励。谁不是呢？咱们工坊实行4时劳作制。4时辰，4时上工，辰时开工，5时歇息，留出1个时辰用餐休息，有时便可收工。算下来，每日实际劳作不过3个时辰，月俸足足8两，管吃管住，还另有各项福利。若当年长工有这般待遇，
咱还揭竿伐起做什么？天下这么大，能过上这等安生日子的百姓又有多少？若一日不能让人人如此，咱便一刻不敢松懈。明日上宫，有老师傅带你们，不会就问，切莫随意触碰器械。厂里每月用水有定量，不准铺张浪费。最重要的是，厂里的东西和技术一概不许向外泄露。入职契约、保密协议和奖惩制度，等会儿签字按手印。谁敢把技术传出去，必定严惩不贷。条理清晰，权责划分明白，赏罚也都有章可循。老爷，这套规制，朝廷的公坊大可借鉴效仿。一间4人，你们暂住这间吧。倒不像别处那样几十人挤在一起，也不会只用一顿饭敷衍众人。你们想啥呢？冯大人精归精，但真要在吃住上苛待工人，工人早把厂门堵了。自己收拾，晚饭凭工作牌去食堂领。食堂就是大伙用餐的地方，饭菜荤素搭配齐全，切记不可铺张，浪费食物是要受罚的。